嗰陣中國海客再發起網絡攻擊，這回和英國無共款，是改用這 AI 工具打造自主攻擊系統，入侵台灣政府網站。這代表講，這 AI 等來改變網絡攻擊的形態。根據到這英國金融時報指出，講 AI 上這會當派8個 AI 代理工具去找這安全的空隙進行攻擊。那所發布的資安署就表示，那牽涉到政府機關等風險問題，攏有照規定來通報和應用。今年6月初，運動部全國運動場館資訊網忽然發現雲林縣國民運動中心網頁有不雅的連結。雖然運動部是趕緊下架，不過台灣相關部門受網絡攻擊的代誌也是常常有。根據英國金融時報所引述的內容講，敢若受中國的駭客用公開的 AI 工具做協同作業的自主攻擊系統，入侵台灣政府的網站，擾亂民心，然後來去影響我們的輿論。比如說，現在他如果駭客成功的話，他有可能他可以透過我們的一個政務網頁，然後發布一些錯誤的一個訊息。金融時報講 ，AI 工具在7月初探查21個政府系統，入侵至少85個政府使用者的口座，提到超過2500筆人事資料，甚至擴大攻擊到台灣的協安會，抑個能源公司。研究人員發現，攻擊者內部通信成簡體中文，不過偷摕資料則是繁體中文，可能跟中國有關係。司法部講，國安局的報告內面講，去年中共對咱國關鍵基礎設施的侵擾數，平均一天有263萬次。所以建立常態化監控加情資分享機制，只要涉及政府機關或者是關鍵基礎設施的風險情資，攏要同步應變停止處理。因為人還是要休息，但是透過 AI 的方式，它可以持續性的去找出一些弱點，在第一時間，如果發現有一些這種所謂臨時的漏洞的話，它事實上可以透過臨時漏洞來做一些直接的攻擊。我覺得這個是過去這種人工的方式來看的話，比較起來，它速度上面跟持續性的進攻上面會是更強。以前傳統的駭客是用下指令碼的方式攻擊，不過 AI 無收費的指令碼是依照現姿勢的情形，快速做應對加自動化攻擊。AI 會當摕來攻擊，也當摕來防禦，但是要注意用 AI 做防護，在咧技術層面的思考權是不是能完全管控？若是無法度完全控制，是不是有可能變做危險的後門，也要注意。記者綜合報道。